好，我是圆圈圈，我真的是一个拖延症晚期患者呀。今天要吃的这家店，我是从去年就一直想吃，然后今天我终于决定来拍了。它是一个生蚝自助，我是不是好久都没有拍自助了？它旁边还有一个这个梁山烤肉，就是我以前拍的第一期自助，大家还记得吗？大家还想看那家店吗？想看就疯狂的扣一。哎，它这边的甜品跟梁山的是一样的。哇，这边也有这些烤肉耶。这个肉超好吃！哇！重点来了，这家就是生蚝，可以无限吃。这边都是虾虾，还有扇贝。哎，这个花甲我以前还没看到过。啦，烤上啦！还有虾虾，嘿嘿，还有扇贝，加上蒜蓉。我感觉我加了太多蒜蓉了，哈哈。它已经开始咕噜咕噜的，应该快好了吧？我好饿了，先来炫个西瓜吧。西瓜，这个是哈密瓜，我怎么在说西瓜？我觉得这个粉丝肯定好了，虾虾也好了吧？这样整整齐齐。先来炫个粉丝。这粉丝也是满满的蒜蓉辣椒的味道。你们喜不喜欢吃虾虾？我觉得吃虾除了剥虾麻烦，其他的没有任何毛病。肉质还挺烂的。来蘸一点这个酱料呢。小姐姐，这个虾我们可以帮你们剥一下。最幸福的事情了，这个是吃虾的唯一烦恼解决了，太好了。它是先包了烤吗？还是烤好了呢？先剥了再烤，因为好，如果烤了来剥，那个虾蟹就不容易炒出来。哎，太开心了，太开心了。哎呀妈呀，刚刚爆了一个。大家不能烤太久，它已经好了。哇，好大呀！看这个滋滋的啊！再来烤一点肉，这个牛肉粒特别好吃。还有这个肉真的是超绝！哇，谢谢！这个还可以摆得这么好看，把这个直接拿来烤。哎呀，好开心！你看我烤好的生蚝，好。哦，还有点烫。我是好一手艺人，不对完成下车任务。我们的历史马上破千层天。我觉得加了这个蒜蓉，直接吃都很好吃，不蘸酱都巨香。这个是很饱满，爆汁水的那种。今天天气可真好。完了，又吃到衣服上了。这个是那个扇贝粉丝。升级吃不了的肉粉，这个也好吃，但是我更喜欢吃生蚝。再来尝尝这个捞汁小海鲜呢。捞汁花甲。我感觉这个就是缩到停不下来，很适合一边烤肉一边缩着吃。这个不辣，就鲜鲜的酱油味。我又烤了第2盘生蚝，嘿嘿。现在我的小哥爱心包虾，那就给它取个名字叫做幸福的虾仁儿。这个肉我感觉好了，滋滋的。哇，这边烤的好焦，给你们分享一口我的幸福虾仁。这个虾仁真的是太好吃了。五花肉，你们是喜欢吃烤的焦一点的，还是嫩一点的？他们家烤肉真的是吃一次惊叹一次，它就是提前有腌过料，非常的有味儿。
不去蘸任何的调料，都巨好吃。放工了，QQ 飞车，童年回忆。有没有玩过飞车的？看我拿来了什么？吃肉怎么能不吃蒜呢？我还在跟着他哼。神仙大培就说，这个是刚烤的骰子牛肉。软嫩爆浆。能见面这个油脂感。有没有小伙伴数我吃了几个剩好了？这个甜品里面新增了这个杨枝甘露，哇，超爽，冰冰凉凉。哇，这个高压锅里面是生蚝，等会可以吃。开吧，开吧，开吧！哦，你们看得到这个气吗？哇塞！高压锅里的，哇，这种真的也能这么大个，很难得哎！我都蒸出来的，它就会缩水，缩的特别少。高压锅生蚝就一定要蘸这个汁儿。哇！我整个就是好吃的，手舞足蹈。直接吃确实是差点感觉，但是还是好鲜呀！这个也超大，哎呦，它自己滚到这个蘸料里面去了。你们看，我把它们围着桌子摆了一圈，哈哈。看到我的最后一盘，现在来了，我已经开始后悔了，后悔为什么拖了1年才来啊！那个汁儿也超级鲜。嘿，最后一个。